嘿嘿，真香！臭叶子，观看，吃你自己的去。哎呀，咋睡着了？哦呦呦呦，铁矿都好了啊！现在是白天还是黑夜呀？呀，瞧瞧这42块大铁锭，哎呀，这么多钱能买烤山药了。妈妈，我想吃烤山药，吃大块的，两块够吗？够了，谢谢妈妈，妈妈真好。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，有趣的灵魂万里挑一。嗨，宝贝们，欢迎收看《墨渊家族荒岛求生》第四期，一起活下去吧。这咋黑不溜秋的？哎妈！有人闯入！我的天，这是掉哪里了？夏龙龙，快来护驾！我的天，这矿洞看起来好富的样子呀！这么危险的地方，看来不能隐藏我大魔法师的身份了。狗狗大风车之术，鸭鲁鲁之子诞生吧！不好了，变！哎，这歌还没放完呢。走呗。好事吧？让你逼逼，让你逼逼，逼逼，啊！再收集一点点矿，咱们就搞钻石去。不是我吹，就咱们今天这个运气，除了钻石应该还有几率碰到地牢。诶，前边这个是地牢。哦，地牢呀。刚才谁在说话？啊呜。可能是听错了吧。像这种有经验新进的矿，来者不拒哈，有多少挖多少。这也是继打怪之后第二种可以升级等级的方式。别看他经验少，正所谓积少成多嘛，什么都是如此。等咱们有了钻头以后，每次下矿不升个30级我都不好意思出来。不过今天咱们的主要目标还是放在找钻石上面。我去，这都能碰到钻石。妈妈，我想吃烤山药。吃，我肯定想个烤山药。哇、跑了大半天可算找到岩浆湖了。找到岩浆湖距离钻石应该就不远了。点亮一下。诶，刚才有个东西好眼熟啊。怎么感觉好像是钻石呢？哦，钻石。妈妈，我。算热算热，那钻石要紧。再来一颗咱们就能做钻头了。有了现在的这一切，多亏了加露露一家的保驾护航。跟着窝有肉吃。走吧，继续找。哇，第三颗来了。这东西比想象中来的要快一些呀。先做一把钻石剑防身吧。再来一个人品附魔。还行还行吧。挖矿的感觉一来，这困意挡都挡不住呀。由此宝剑防身，何愁不能游历天下呢。我是墨渊，感谢宝贝们的支持与陪伴，下期我们不见不散哦。拜了个拜。You can